蔚蓝，作者黄嘉一。很多人看到了天的蔚蓝，看不到天外的辽阔浩瀚。很多人看到了海的蔚蓝，可看不到蔚蓝下深邃包容的海床。蔚蓝不是紫色，因为它不选择激越高亢。蔚蓝不是褐黄，因为它不选择消极平躺。蔚蓝是一种颜色，一种姿态，一种格调，一种选择。无言却比语言更有内涵。